这件事情是什么事情？接下来做的一件事情就是说，我现在开始，我先教你怎么解，然后现在跟你讲这两个解之间有什么关系哦，注意听哦。好，谢谢。来两只的，没有蓝的，好，没关系，这样就可以。那线性相关简称叫 LD， 线性独立简称叫 LI， 什么意思？今天两个解，两个解是否有关？其实这个意思哦。简单讲就是说，这两个解是不是同一个解啊？那我们用什么？我们用什么？用那个叫做 W， 我们称为叫 WY1、WY2 来看啊。这个叫 Wronskian。WROAKSIAN 吧，帮我看一下你们的3C，看一下3C，我也看3C，翻开3C 哦，来，我也看3C，请翻开3C 的第几页？3C 吗？有什么热吗？没记没看吗？看一下。104页。对，100，我们讲106嘛，哈，3C 是104页哈，我们看106，106那个叫什么？6是什么 ？homogeneous， 然后那个7叫什么 ？non-homogeneous， 可以吗？哈，好，那我们接下来看那个，这边有两个定理哦，这个我没有讲，我等一下看。我们现在先看3.1.1有没有？同学看3.1.1，看3.1.1啊。107页最下面，107页最下面 ，linear dependence 跟 linear independence 哦，注意看一下，它的那个超型定义啊 ，linear independent C1 F1 C2 F2 加 C3 F3 x 加到 Cn Fn x 等于0的时候，好，这个就是我把简单的讲，我怎么讲那个白话文呢？白话文就是说我有 n 个函数，这个函数是 F1、F2、F3、F4， 对不对？这 n 个函数呢，我把它们乘上不同的系数，然后把它加起来，然后它等于0。好，那什么时候是线性独立呢？线性独立是什么意思？就是 C1 等于 C2 等于 C3 等于 Cn， 通通等于0的时候呢，就叫线性独立。也就是说，这个条件要成立呢，什么条件？只有在它等于0、它等于0、它等于0、它等于0的时候成立。这样听得懂吗？听不听得懂？好，举个例子来讲，假设我今天是一个是1减 x 平方，啊这边是一个 x， 假设 F1 等于它 ，F2 等于它，对吧？是不是？是吧？那我看看啊，那我今天 C1 乘以1减 x 平方加 C2 乘以 x 等于0，它等于0，什么意思 ？C1 减 C1 x 平方加 C2 x 等于0，可以吗？哈，等于0嘛？它所有的 x 都成立哦，所有的 x 都成立，对不对 ？x 不管等于多少都要成立，这个什么时候才有可能？是不是一定要 C1 等于 C2 等于 C3 等于0？那这条件如果成立的时候，我们就称什么？我们就称这两个函数怎么样？线性相关还是独立？相关还是独立？这样听得懂吗？那这个东西其实不是只有函数可以成立哦。我们等下学到那个向量的时候，学到矩阵的时候呢，我们也可以发现到 C1 U1 加 C2 U2 加 C3 U3。当你这样加 Cn Un 的时候，我们要写什么？0向量。当我是向量的时候，其实也是一样。
我把 n 个向量加起来等于0，无向量，可以成立的时候是什么条件？就是说，唯一就是它要等于0，它要等于0，它要等于它等于0才行，懂吗？懂不懂意思？这样听得懂吗？你是好抽象吗？再讲一次啊！简单来讲，就是说你把几个向量，或者你把几个函数或几个向量加起来要等于0的时候，当这个条件满足的时候的情况是系数都等于0，它才会满足。这时候这表示什么？这几个向量、这几个函数都是没有关系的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啊？好，那反之呢？反之，如果说它们之间怎么样？它们之间只要有任何一个不等于0，说反之哦。反之就是只要 C1 F1 加 C2 F2 加 C3 加到 Cn Fn 等于0，只要任一 Ci 不等于0，对不对？不等于0，所以我们称为叫什么？线性，就我们这东西叫什么？线性相关 linear dependent， 可以吧？那我不知道课本有没有例子哦。我们看一下课本例子。翻开了，请看。请翻开课本的第108页的范例5，来，范例5。它给一个很好的例子哦。然后我们看一下 cosine 跟 sin 跟 secant 跟 tangent 这4个函数，它们有没有彼此都是独立的？有没有？你认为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没有哦，为什么没有？我把那4个加起来，它可以，它那个4个函数是不是一定要都等于0才能成立？不是哦，不一定，不是不一定，是不是不用。这是一个很好的例子，因为可以啊，我们来看一下，那个，我们来看这边就课本给的2个例子，我们来看一下 cosine 平方、sin 平方、tangent 平方、secant 平方。还有什么 ？F1 是什么 ？F2 是什么 ？F3 呢 ？tangent 呢 ？secant 它4呢？是3是 secant tangent。3是 secant。secant 平方吗？有没有平方？有。4呢？好，我们很明显知道说，我们知道。cosine 平方 x 加 sin 多少？等于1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也知道说 secant 平方 x 减多少 ？tangent 平方 x 等于1嘛。所以很明显的，如果说我们把这2个加起来再减掉它，是不是就等于0？所以我们这样写，我今天如果说 C1 F1 加 C2 F2， 这样把它写一写。我就举这个例子啊，其他例子我就自己看课本就好，我只跟你讲那观念而已哦。C2 对吧？然后加secant C3 secant 平方 x， 然后加 C4 tangent 平方 x 等于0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刚才讲，我们可不可以？它意思就是说，你有没有可能找到一组这个系数，通通不是，只要有一个不等于0就好。你如果找到一组系数，它不等于0，只要找到一组就可以了，就可以证明它怎么样？它是相关还是独立的？相关的，听得懂吗？要听得懂哈？那我怎么找？我跟你讲，我找这1嘛，这个，然后这个地方找什么？找负1嘛，所以它是不是这样猜出来？是不是等于1？这样是不是等于1？对不对？然后这边找什么？这边是不是找负1？找负1再出来再等于多少？负1嘛，这样是不是等于0？最后要找什么？要找1、负1、负1、负1，怎么样？它就等于0，听得懂吗？所以意思就是讲说，其实这4个，为什么讲这个？这4个函数看起来是4个函数，加4到几个函数？4到几个函数？3个，至少是3个，有可能3个以下。也就是它不可能是4个，因为如果我们今天讲那个向量就很清楚。我们今天如果讲向量，我们今天讲向量，假设我们今天讲向量那个，我们今天讲说 C1 U1 加 C2 U2 加 C3 U3
等于零向量嘛，对不对？如果可以找到一个，比如说我今天讲说 C1 加 U2， 我今天讲是1，然后负1等于多少 U3， 代表什么意思？代表这个3怎么样？3是不是由1跟2组成的？3是由1跟2组成的。请问这是3个向量还是2个向量？实际上只有2个向量，听得懂吗？所以这个相关跟独立呢，其实在告诉你什么？它其实在告诉你类似像维度的概念。什么叫维度的概念？假设我今天给你3个向量、3个方程式，记住个观念哦。方程式本身可以把它视为就是一个叫基底，你可以把方程式想成是向量，听懂吗？第一个想一下，方程式跟向量是同一件事情。再讲一次，方程式跟向量是很像的东西，可以吧？所以如果你向量可以作为一个空间的基底的话，向量可不可以？那个方程式可不可以？函数可不可以？函数可以，函数可以，知道吧？好，那我们今天在做这个东西的时候，如果你每次都要这样在那边猜，是不是很麻烦？所以呢，就有人科学家发明的东西叫什么？叫 W。来，请看那个 W， 翻开哪里？请翻开那个叫做109页，这个我们称为叫做 Wronski W-R-O-S-K-I Wronski 就是 W 啊。怎么做？我把那个函数呢丢进去，我把函数丢进去。丢进这个那个运算值里面，首先是 W 等于多少？就会有个 F1、F2、F3， 假设讲3个好了。第二阶呢 ，F1 prime、F2 prime、F3 prime。第三个呢 ，F1 double prime、F2 double prime、F3 double prime。这是3乘3的，很简单，等于0呢，线性。相关不等于0呢，线性独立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行列式，这是行列式。行列式是什么东西？行列式是一个值，知道吧？行列式是一个值。我们行列式期中考后马上就会教了，因为我们期中考要教矩阵了。再讲一次，行列式是什么？它是一个值。所以这个值呢出来怎么样？它出来就是看它是等于还是不等于0。如果是2乘2呢？2乘2怎么样？F1、F2、F1 prime、F2 prime 是不是比较简单？对啊。对啊。如果4乘4呢？你就要围到3阶去，就要围到3阶了。好，那我们大部分这个里面呢，我们在学到的时候，其实大部分都几乘几了？大部分是2乘2而已了，可以吧？好，课本里面有 prove 啊，那 prove 就不看了，就课本里面有证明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。请看课本110页的第7题啊，我就看110页第7题，我就看110页第7题，110页的第7个范例，他说我今天我为什么先教后面再教前面啊？因为你后面会求才可能教前面啊，你才知道 Y 是什么，所以我教训跟课本不太一样。假设我今天有2个解啊，我们今天2个解，来 Y1 等于多少 ？Y1 等于多少？3x，Y2 等于多少？1的负3x。这2个有没有相关？知不知道？不知道，你不可能在那边试嘛，对不对？怎么做？带进去 ，W 等于多少？3x。那微分呢？微分等于多少？3的1 3x。对，负的3的多少？是吧？等于6。没有等于0的。等于6。等于多少？负3。负3 1的负6。是等于负6。对。懂了吗？有没有等于0？没有。相关还是独立？独立，它就独立。这样了解了吧？这样可以了吗？可不可以？好，这一章同学3之1就是要跟大家讲这个 W 的运算值。W 运算值叫什么？叫做 Wronski。就直接讲这个 W 而已，就是我要跟你讲这个东西而已。好，这个东西其实它之后会用到，不是现在。好，那现在请大家翻开3之3，对不对？3之3我们讲完了，懂吗？3之3，请再问第2次，请问你有没有问题？你有没有问题？你有没有问题？好，请看121页第4题。120页第4题。120页的第4题。第4题在这里。它怎么写？请说。
你说第二个吗？怎么样？那是负3对啊。然后这是 e 的负3 x 啊。课本有。对。那个，我们来看这一题哦，来，同学我们看一下 y 的4次方。加2倍的，加多少？加1的等于，对不对？加 y 好，请问这个怎么算？这怎么算？定到 y 等于到让的 x，y 旁等于到 ，y 旁呢？3次方呢？4次方呢？有没有差别？没有差嘛？这边多少？浪打4次方加2浪打平方加1等于多少？反正你不会写怎么办？可不可以？没有错吧？令到浪打平方等于 t 好不好？变多少 ？t 平方加 t 2t 等于，所以 t 等于到 t 平方加1的多少？平方等于0。是不是 ？t 平方等于谁？等于多少？负1 t 等于多少？正负多少 ？i， 是不是？有没有写错？没有错。那为什么 t 是什么 ？t 是什么根 ？t 是从根。它这个是平方嘛？是浪打平方。浪打平方等于 t 平方。没有，浪打平方等于 t 嘛，这变 t 平方了嘛？我这边重来一次好了。这一题我怕你们看不懂，我再写一次哦，看这里。好，浪打4次方加2浪打平方加1等于，我怎么求？这个很难求，求令到，我们要求浪打对不对？令到 t 等于多少？浪打平方随便找 t 平方加2倍的 t 加1等于0，意思就是 t 加1的多少？的平方等于0，这重根嘛，记住 t 是重根对不对？所以 t 等于多少 ？t 等于t 等于负1 ，t 等于负1嘛 ，t 等于负1什么意思 ？t 等于平方就是拉姆达平方等于负1，所以意思是什么？拉姆达等于多少？正负 i。好，正负 i 问题是它是不是重根？它是不是重根？是啊，因为我要怎么讲？因为 t 平这个地方，它是重根啊，这点意思吧 ？t 等于多少？负1的意思吧？这叫重根的意思啊，是不是？要不然你就2个根而已，这2个跑哪去了？所以你几个重根？可以吧？听得懂吗？听得懂？听不听得懂？好，所以这个东西它等于正负 i 没有问题，问题是，这我刚才怎么讲？看一下。好，没关系，不然把它放进来。浪打平方加1的多少？平方等于0嘛，等于，所以浪打平方加1怎么样？重根，同意吗？浪打平方加1重根嘛，是不是？是嘛，所以就得到这里嘛。所以意思是什么 ？i 应该这样写 ，i 跟到负 i 嘛，是不是这个意思？所以答案是 i 跟负 i，这叫重根嘛。所以你哪4个解 ？y 等于多少 ？y 等于多少 ？c1 1的 ix c2 x 1的 ix c3 1的负 ix c4 x 1的负 ix， 这样看得懂了吗？课本给的答案都看得懂了吗？请看课本，请看课本的第几题？第121页的那个知道了吧？可以吗？可以吧？这样可以吗？这一题看得懂吗？看不看得懂 ？C 什么 ？C2 是负 i，没
没有正的，这是重根啊，这是重根啊，这是重啊。哪边是负 i？ 老师只是把它两个负 i x 写在后面。这是重根，对啊，这是重根，这是负 i x 的重根啊。只是 C 不一样，它可以把负 i 都放在后面。C2、C3、C4啊，这是重根的意思。这个跟你讲说，拉达减1的平方等于0，那么能够1不是一样的道理吗？是不是？拉达减1平方是不是1，这就叫重根，可以吧？所以这是拉达平方乘以重根嘛？所以拉达能够正负 i， 意思就是它有正负 i 这重根，所以你有4个根，懂吗？好。然后你们接下来要记住的就是说，那个你们慢慢之后要学会把这两个东西当做是什么？当做是那个，当做是常式哦。我们看一下什么叫常式。1的到 x 等于到 cos x 加到 i 到 sin x， 可以吧？可以吧？那个 sin 局呢？sin 局 x 怎么写？你看到1的 ix 想到什么？想到3 cos。你看到1的 x 想到什么？ sin 局 cos 局知道吧？看到没有？看到那个 sin 局跟什么？想到 sin 局跟 cos 局知道吗？听懂吗？听不懂，好，我现在讲一下。sin 局 x 等于什么？2分之多少？1的 x 减掉1的负 x。cos 局呢？2分之1的 x 加1的多少负 x。请问这边有没有问题？这要背吗？这要背。微积分没有教，有提到没有教？没有提到。没有提到，你们上微积分不同班啊。好，这边注意一下啊，这边注意一下啊。假设有今天是一个叫做 sin 局的阿尔法 x 等于多少？2分之1的阿尔法 x 减掉到1的负的阿尔法 x。cos 局呢？等于多少？2分之1的阿尔法 x 加到1的负阿尔法 x。所以你有 i 的是什么 ？i 的马上想到什么？想到3 cos。你有 i 的马上想到3 cos， 知道吗？有 i 的 ix。所以我们现在看到这个东西，我可以马上写成什么？这可以写成什么？希望 cos x 加到 c2 sin x 加多少 ？c3 x cos x 加到 c4 多少？加 c4 x 到 sin cos x sin x 到 sin x， 就这两个是同一件事情，懂吗？这两个是同一件事情，这两个是同一件事情，听得懂吗？所以你看到 ix 马上想到什么？想要 cos 跟 sin，cos 跟 sin 知道吗？然后如果你看到那个 x 的时候，你要写成这个东西，这个你现在用不到没关系哦，你们什么时候会用到？下学期的 PD 一定会用到哦，你将来学到那个片微分方程，这个一定会用到，这个一定会用到，这你现在早晚都要学哦。那为什么要问一个问题？为什么要选择 sin 局 cos 局？原因是什么？原因是 x 等于0，对不对？请问 sin 局多少？sin 局多少？sin 局多少？1x减1的负 x。0吗 ？x 等于0呢 ？cos 局呢？1。是不是跟sin cos一样？懂了吗？可为什么要这样取？原因在这里，这样懂了吗？你知道为什么要这样取？而且还有一个很有趣的东西哦，你注意看微分。sin 局的 x 微分 ，sin 局 x 微分等于多少？跟sin cos不一样，懂了？cos 局，cos 局的微分呢？不用加，没有，不用，知道吧 ？sin 不信你自己回来看了，你看啊，我这个微分对不对？这是不是2的 1x 是变负的，是回到它。这个微分是变正的，是回到它。有没有加负号？不需要。所以这4个性质，请你背起来。sin 局 x 0等于0 sin 局 x 0 cos 局 x 0等于1。微分的话 sin 局等于 cos 局，cos 局等于 sin 局，刚好跟sin cos不一样，可以吗？
所以这4个东西其实你要记，因为为什么要记？你以后会用到，你以后会用到，你现在用不到，你下学期的 PT 你会用到。听我的话，好不好？你们没学过，其实没有很难啊，会很难吗？你不学，你将来看到那些东西，你的计算机看看，你计算机有没有这个符号？有没有电计算机？没带。你注意看，一定有 cosine， 一定有 sin。它那个真正名称叫 hyperbolic sin、hyperbolic cosine， 知道吗 ？hyperbolic。好，因为我讲这个原因，是因为你们的课本有没有？你们的课本里面，它其实有稍微提到这个东西哦，所以你们稍微要知道一下。没有？没有吗？有啦，有个 hyperbolic 啦。当然，你这个东西有的话，你会不会有个那个 hyperbolic tangent？ 有没有这个东西？也有啊，这个东西也有啊。这两个相除就是它，就 tangent， 知道了。用的比较少，但是这两个会常用到。好，剩下4，刚现在那个我们接下来请看那个3至6，有没有问题？计算机有没有？没看到。这里 HYP 有没有看 hyperbolic？HYP 不看 HYP，HYP 就是这个东西。你打那个 hyperbolic sign 就是 hyperbolic 就是那个东西的意思，加个 H， 加个 H。还有看个 HYP，hyperbolic 就是那个是这个东西啊。HYP hyperbolic，hyperbolic 知道吗？请说。看往这一块是吧？就是再过去另外的哪一个？这个到这里。上面这里。另外的那个哪边在哪里？这里吗？这里。这里吗？哪边看不懂？那个 y 等于1的让 x， y 等于1怎样？这里。上面是为什么要令 y 等于让的1的让的 x 啊？这边有问题。那上面是这是方程式啊，这方程式啊，这方程式啊，要求的方程式啊。令 y 等于它，为什么它是不是？因为它常系数啊，它常什么叫常系数？同学，你看我们方程2阶以上的常系数都一定怎么样令？令它，这样可以吗？OK 吗？有没有稍微懂一点？还有什么问题？还有什么问题吗？那个这一块，同学这一块，你们这一块迟早会碰到，所以你们不学，你们到时候看很多书看不懂哦，奖励看不懂，知道吗？所以还是学一下。但是我们这一堂课，我们的考试这个地方不是重点，知道吗？但是我觉得你迟早要学了。然后这个微分，这个你要自己记一下，可以吧？可以吗？好，那接下来请大家翻开，我们接下来把我讲义拿出来。我们讲第2部分，我们讲第2部分，第2部分叫做科西欧拉。科西欧拉，请翻开139页哦。科西欧拉，我讲一下，我们这一堂课的那个其次方程式哦，那个homogeneous equation呢，只有2类，一类是什么？一类是什么？常数或常系数，对不对？另外那个是什么？这个我们称为叫类似像其次哦。然后我们看一下什么叫其次方程式哦。我讲一下，你们题目马上就会做哦。那我讲这个东西呢，其实严格来讲，就是要把我给你的公式把它背起来，怎么会用？那你至于它怎么来的，你如果不是很清楚，那个不是那么大的重点哦。那重点是你会不会用我给你的公式哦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来看一下那个叫为什么叫其次，我给你解释啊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来看看这个，来 A， 好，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什么？常系数，对不对？怎么定 ？y 等于多少？可以吗？方面可以吗？好，那这个呢？
这叫什么？ C 跟50起床。变数为什么要变数？因为它有什么？它有什么 ？x 对不对？怎么定？放在哪里多少 ？x n 次方。好，我讲一下为什么它叫其次哦。注意看一下，请问这个微分几次？两次的话 ，x 少几次？少几个？少2次，有没有补起来？补起来对不对？少几次？补起来了没？这个有没有少？没有少，所以他们是不是手？注意看，为什么这样子？请问一下 y prime 等于多少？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再回一次呢？所以 n 减2乘以什么 ？a 什么 ？x 平方，m 的多少 ？n 减1，对不对 ？x 多少 ？n 减2加多少 ？x 乘以n，x 多少 ？n 减1加 c x 的 n 等于0。好，你注意看哦，你都有谁？平方 n 减2配多少 ？x 是什么 ？n 一次方 x n 多少？然后什么 x n？ 所以我得到什么式子？得到式子就是什么 ？a 多少 ？n 减1加多少 ？c 然后乘以什么？请问这会不会等于0？不等于0。x n 什么时候会等于0 ？x 等于多少 ？x 等于0。x 等于0有没有意义啊 ？x 等于0，0，y 是不是等于0？这要怎么解？这是0解，这方程式一点意义都没有，懂吗？就0等于0而已。听得懂啊？所以 x 不等于0，所以哪边一定要等于0？是不是它等于0？这什么方程式 ？a 的什么 ？n 平方加多少 ？b 减 a 的多少 ？c 等于0。有没有跟这个像不像？像不像？非常像，对不对？所以怎样？是三种 case， 双实根、重根，还有什么共同复数根。好，它跟它比较难的地方在哪里？比较难背哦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，请翻开课本的来，请翻开141页的第一题哦。我们来看课本的3个范例哦，来看课本3个范例。140页的第一题，双实根，然后还有重根。我跟你讲义有没有答出来？讲义有没有带啊？这两个不要搞混哦，这两个不要搞混。哟，我后面给你讲，这个问题太深了。你应该问说二阶微分用来干嘛，对吧？应该问长技术。差不多。好，那个不要讲话。3个 case 哦。考试的时候怎么办？考试的时候就带这个公式就好了。背不背得起来 ？a b 减 a 跟什么 c 背得起来吗？我们写错，应该没有嘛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请问第一题的 n 的方程式是多少？求那个解方程式是多少？这个是你们现在要做的工作，就是什么？把所有的题目换成什么？换成方程式，这方程式是多少 ？a 的加，好，哪个是 a？a 等于多少 ？b 等于多少？负4，对不对？
就变多少 ？m 平方 b 减 a 负2减多少？负3 m 减多少？4等于0，对吧？所以是什么 ？m 平方减 3m 减4等于0，答案等于多少？m 等于多少？4跟负1，对不对？简不简单？答案多少？答案多少？答案就是 y 等于多少？希望 x 4次方加多少 c2 的 x 到负1。有没有觉得 so easy？ 这个难吗？难。这个如果难，那真的是赶快退选吧。要不然怎么办呢？没有问题，马上就快到了。第二个呢 ，a 等于多少？4的，然后8减4的，然后多少？1对吧？2n 的，加1的 ，n 等于多少？负2分之1，负2分之1。好，常系数重根乘什么？乘 x， 这个重根乘什么？乘 log x， 所以答案等于多少？希望负2分之1加多少 ？c2 乘以什么？可以吗？简不简单？一题需要多久？30秒。好久。你把题目写完再说。好久。请说。我不太懂那个 LN。为什么？你不知道怎么来的是吧？这是3.2要教的。你们现在所学的说为什么重根乘 x 从是 log x， 我们会不会教你怎么算？可是目前来先把它背起来，可以吗？懂意思吧？我会跟你讲它怎么来的，但是不是现在，是下礼拜1。大家可以吗？所以从根据先乘一个 natural x， 然后对，什么时候乘 natural log x？ 这叫什么？这叫什么方程式啊？叫什么方程式？叫什么方程式？欧拉，欧拉。什么是欧拉？什么是欧拉？欧拉不是这个。微分2次的乘什么？2次微分1次的乘什么？只有它而已哦，其他都不行哦。可以吗？请说。所以所有的重根就是后面 C2那些都要乘以 natural x 嘛。只有欧拉。只有欧拉的。常系数呢乘什么？没错。啊，你不觉得这两个有关系吗？有啊。没错。常系数跟欧拉，我可以经由转换把欧拉变成常系数，相不相信？相信。相信。那我这个东西我会再跟你讲怎么做。我再讲一次，欧拉可以经由一个转换，我可以把欧拉变成常系数，所以我们以前学的常系数是不是都可以用？这两个是有关系的，听得懂吗？好，最后一个这个比较难哦，这个东西是什么东西？这叫什么？共2什么？共2没写错了吗？写错了吗？哦，写错了。哦，我写错了。看一下。咦，奇怪。哦，我写到。可以啊，也可以啊。这 repeat 哦，我知道。我应该要写到哪里？4S 应该叫17啊。你有可能结果就是解出来之后，C 跟 C 就可能出来。可以吗？好，第三个呢？等下 A 等于多少？4 B 等于多少？0 C 等于多少？17，可以吗？哪边的？4n 平方加减4n 加17等于0。A 等于多少 ？A 等于多少 ？A 分之负 b 加减根号 b 平方4减 A 分之负 b 一半的 b 平方减48是吧？68是吧？等于多少？2加减负64，4等于多少？4分之2加减8i 等于多少？2分之1加减4
是这样子吗？这么丑吗？感觉。最后一个，像这个可以到1/2加减2i 没错，对吧？1/2加减2i 嘛。好 ，p 等于多少 ？p 等于多少？1/2 ，q 等于多少？2。公式有没有给你？我给你们公式。有，怎么写 ？a/1。所以 y 等于多少？希望 x 多少 ？x 的1/2，这没有希望，在这里，希望在这里，希望多少 ？cos q 嘛，对不对 ？q log x 加 c2 sin 2倍的 q 这是 q 啊，这就是 q 啊，这是 p 啊，是不是？有人在问为什么，对不对？有人在问为什么，对吧？这是不是课本给你的答案？课本给你的答案有没有？请翻开142页，或者看142页，142页的5有没有 ？y 等于多少 ？x 的阿尔法加希望 cos 贝塔 log x 加 c2 sin 贝塔 log x。我跟你公式是不是这个公式，对吧？是不是啊？好，有人要问，第一个有人在问说，为什么重根乘 log x 是你们的问题吗？第二个问题是为什么它是这样子，对吧？是啊，这个东西我礼拜一会跟你讲，原则上是这样子哦 ，x 的 p 加 qi 减就跟减是一样嘛，哈 ，p 加 qi 嘛，对不对 ？x 的 p 加 qi， 因为它不就是我们的解吗 ？m 等于多少 ？p 加减 qi 嘛，所以 x 的多少 ？p 加减 qi 嘛，这是给你提示哦。x 等于多少？等于多少 ？exponential log x， 对吧？这什么叫 log x？ 是不是啊？所以等于多少 ？exponential log p 加减 qi。好，就点点点，我礼拜再跟你讲，好不好？回去的时候，第一个同学听我的话，先不要问为什么。尝试把这个公式带着之后，把你们课本的题目算一下，来，请翻哪里？算哪些题目？翻开一下，翻开144页，这边是有18题，写一半就好了。哦。看你要写计算写偶数的，你就把它写一写。18题半就9题而已啊，9题几分钟？10分钟，一题1分钟，可以吧？所以以后下课是可以马上把它写完，10分钟而已，你只需要花10分钟而已。那如果你不写的话呢，你下课时就不会写，知道吗？好，这样可以了吗？那至于说它为什么是这样子，我礼拜一会证给你看，好不好？包括从这种都证给你看，好，好，就这样子了，下课。